今年是伫咧台南来办国庆烟火，地点就选伫咧安平区的渔光岛。即届的烟火有将近17000发，要来放33分钟，有5大主题。其中一个主题是抗疫英雄，特别设计着用白色甲粉红色的火焰，搭配着翠暗甲数字的烟火，来向防疫人员致敬。 五彩烟火伫咧气势十足的鼓声中，伫天顶开花。这个主题是花舞台湾，说的是歌谣光辉歌声。优美的歌声搭配灿烂的烟火，这个主题是古都古城。说来进入高调，这摆烟火中上界特别的一段就是抗疫英雄。 白色甲粉红色的烟火，用翠暗甲数字来表现，向防疫人员致敬。说来，还佫有国防自主甲团结台湾民主胜利。即摆台南渔光岛登场的国庆烟火，将放33分钟，将近17000发的烟火，以5大主题来表现。我们台南市就像在办喜事一样，来全市大动员，来迎接好不容易到来的首次国庆烟火。 即摆几个上火观赏地点是伫关西平台、林明牛公园、台湾尊园区，亦在金城、甲四昆新顶，拢有美食的市集。台南市政府欢迎大家去府城观赏烟火，共同庆祝国庆，也毋过嘛提醒讲爱做好防疫。